我嘛主张台湾的未来爱走向永久中立和平的国家。这款想法我会记20-30年前伫美国的时阵我想戴教授拢知影一个欧巴桑伊当过身去就是陈翠玉女士。即嘛了解，我想90几岁伊捌写一篇文章说，台湾诚做一个东方的瑞士。迄阵阵移民海外杀这个运动，但是嘛有得到诚济海外大运动遐的支持，但是迄阵阵是大家要拼大努力。总是今日李副总统愿意站出来杀这个台湾，诚做一个东方的瑞士，永久和平的大义来，我想我足欢喜的，嘛愿意来未来。大家做伙来杀这个运动，从运动的角度来做不过我提出几个问题，我来做思考啦我伫这本册内底我戴教授从这个陈秀丽女士所出版的这《永久和平中立的台湾走向东方瑞士之路》。几年前杀这个运动的时阵。伊嘛开一个国际研讨会伫台北我若受邀上去参加，表示我一寡意见想法。所以写这本册伊我若有邀请我写一个序啦这内底台湾走向永久和平中立之路一个中立的国家，不管是瑞士、澳大利亚瑞典丹麦这个其他什么中东遐几个国家嘛是因对外宣布因要中立的国家。要一个国家要成做一个中立的国家当然有伊的好处，像瑞士瑞典因就唔免去甲这个大国家这个军事的冲突来当全力来行这个经济、社会、文化、教育，总是要讲到一个中立国家有三个很重要的因素第一个，这个要宣布时阵，这个土地、这个政府、这个主权已经假设是独立的国家，已经是独立国家，就瑞士已经独立啦，奥地利、瑞典已经独立，已经宣布。独立的国家，即个中立的国家。第二个条件就是讲，即个百姓，瑞士的百姓、澳大利亚的百姓，因内底有经过选举是经过公投，因认同嘛同意即个国家，瑞士将做一个中立的国家。中立即个名咱会使个讨论，中立啥物意思中立是讲我上尾中立，包括这个这个副总统这个这个内底有写中立什么意思？军事不结盟，政治上中立，但是这无表示讲这个国家无武力。像我甲大家报告瑞士中立国家，它的国防军事预算占于全国国家的30%到35%，过去20年拢安尼，比台湾、比美国、比日本。比以色列更较注重这个国防甲军事，要较过中立有需要军事的这个支持，武力的支持所以这是第二项，全国的人民要有那个共识。即马吕副总统要甲大家去做杀的，就是很重要的第二个因素。因为第一个因素，咱来看就讲台湾是一个是。独立的国家，总是即马无正常，无家己的宪法，无家己的真正的国家，即个人权民主拢无受到应该受到的保障甲尊重。上尾一个就是，我若拄吕副总统讲过，我上困难的就是讲，瑞士也好，奥地利也好，你宣布国要独立，成做一个中立的国家，人民支持。搁较一个重要就是讲，爱国际上的承认啦，又是大国，又是邻国，厝边
周边的国家，你来尊重啊，承认讲瑞士就是中立，所以我若你原地你相拍，你就台军队就使去你甲瑞士。好，啊，所以这点就是讲，即马咱台湾啊，假使讲已经是独立国家，第一条件，第一就是讲，假使经过这公投，明年还是后年，吼，咱通过讲，台湾人民同意台湾未来走向中立的永久的中立和平国家。第三就是讲，大国爱同意啦，上少爱尊重啦。啊，即摆咱台湾要宣布讲。永久的中立国，上大的困扰是中国啦。不过咱毋免烦恼迄个物件，你若烦恼，咱就拢免做。吼，我相信啦，吼，可能大家会当有这无讲，我感觉就讲美国虽然是无赞成、无支持台湾宣布独立，但是美国咱若一天真做宣布和平中立的国家，美国嘛就袂反对，日本一定支持。但咱个国家，全世界国家，一定拢欢喜，敢若中国。但是咱若经过公投，讲台湾要行做和平中立国家的时阵吼，这是咱上好的吼，拄啊副总统讲 soft power， 咱的软实力啊。阮台湾的人民78%拢赞成台湾是行做一个永久和平的国家。啊，伊中国讲要压巴讲要装军事，我想伊迄个正当性吼、合法性就无够。吼，所以我想这条方向是。条路吼，台湾要行做永久和平国家，我想这条路要真重要吼。我是来讲会当2016年公投通过是上好，啊无吼，若会当继续3年、5年、10年、20年，嘛是爱继续杀，行做一个运动，吼，行做一个运动。啊，我想这吼，这甲制定宪法吼，拢无冲突啦，吼。上尾一个问题啦吼，互大家做参考就是讲，假使讲咱10万人签有够，但是你要签的时阵吼，你爱提一个公投的议题啦。换句话，公投的议题的内容是啥物？人要签的时候，你叫我公投是永久中立的国家是啥物意思？吼，你说明内底你嘛一定爱写。你嘛一定爱写。你袂使讲。你支持不支持？啥物？变成讲你这内容是啥物？吼，是讲你要提出这个中央选举的，你内底你嘛爱写，你爱提一个议题，议题了1、2、3要说明。吼，这是咱去思考的问题。不过我想这拢毋是问题啦。吼，共款吼，甲这有关系就是讲。咱台湾即摆甲瑞士、甲奥地利、甲瑞典真大无相像的所在，就是讲，因遮个国家吼，已经是真做民主、自由经济的一个社会国家。吼，对因的前途真是认为讲，拢独立啊，拢已经独立国家。台湾即摆就是讲，后赞成台湾独立的，后赞成取消国，赞成统一的，有人讲遗弃现状的吼，咱要安怎说吼？会当得到下大部分的台湾人民的同意，吼，就像台湾梦的内容是啥物啦？台湾梦不管是国防、外交、军事、经济、教育、文化、社会福利是啥物款的？可能原爱可能伫即个中间吼，你说服去叫人联署的时候，一定爱去说，爱提出这个议题出来，无台湾中立国，东方的瑞士、台湾。咱要做对迄个中立国的迄个国家的制度，的内容是啥？可能原来爱将这些大纲爱出来，我想这是咱未来爱所做的工作，我以上我表达我个人的想法来参考。